啦，可以懒惰一点，没有关系的。但是你要看好这个东西是不是有问题啊？当它有问题，异常飙涨的时候，你要记得跑啊，听懂了吗？因为一定有人接嘛，向上冲一定有人接，你一定出得掉。所以当你看到你的基金异常飙涨，你账上突然赚很多钱的时候，然后再看一下净值，所以这就教我们一件事情，你要每天都要注意你投资的这个股票或债券的净值有没有异常。什么叫异常？就是它的净值啊，比如说12块，可是它的股价，你在你的股票战斗系统打开之后，30块、40块，那你最好全部100%卖出。为什么？后面再涨跟你没关系啊，赶快跑啊！因为它脱离市场价格太多的时候，代表这个券商其实是有问题的啊。这样听懂了没有？其他家为什么没有这个问题？我哪知道？是不是其他间呢？其他间也有，其他间 A50啊，也有其他间 L 型的杠杆型的，为什么都没问题啊？就这档有问题呢？